咱平凡心吼，过几分钟以后，咱就开始今日早起的礼拜。咱今日是大港节第3主日，要请陈国义长老夫妇来点第3支的蜡烛，伊是宣告以及披露。恁着落摇花伫正直的人的会中甲公会中，我要全心感谢摇花，摇花的所做真大，凡下欢喜伊所做的，拢要查考伊。伊所行的是尊贵威严，伊的义永永伫地。阮即时伫台港节，咱继续用欢喜的心、喜乐的心来学乐咱的上帝，咱会当自由敬拜，咱会当徛起来也是坐咧。咱即时用华语，常常喜乐来学乐。愿上帝的圣灵来感动咱，透过诗歌来感动咱。常常喜乐，向主高歌，不论环境如何，高山或低谷，主都看顾，相信就能蒙福。常常祷告，耐心等候，主做事有定时。流泪撒种，必欢呼收割，相信就有喜乐。下垂的手再一次举起来，封闭的心再一次敞开，抛下一切忧虑，放下一切重担，
来到主的面前，我喜乐满怀。冰冷的心被主爱来温暖，干渴的灵被主爱充满。主是我的力量，主是我的高台，死因有故，一路有耶稣陪伴，他永不离开。从头常常喜乐，向主高歌，不论环境如何，高山或低谷，主都看顾，相信就能蒙福。常常祷告，耐心等候，主做事有定时。流泪撒种比欢呼收割，相信就有喜乐。这一手再一次举起来，封闭的心再一次敞开，抛开一切忧虑，放下一切重担，来到主的面前，我喜乐满怀。冰冷的心被主爱来温暖，干渴的灵被主爱充满。主是我的力量，主是我的高台，死因有故，一路有耶稣陪伴，他永不离开。下垂的手，下垂的手再一次举起来，封闭的心再一次敞开，抛开一切忧虑，放下一切重担，来到主的面前，我喜乐满怀。冰冷的心被主爱来温暖，干渴的灵被主爱充满。主是我的力量，主是我的高台，死因有故，一路有耶稣陪伴，他永不离开。下垂的手，下垂的手再一次举起来，封闭的心再一次敞开，抛开一切忧虑，放下一切重担，来到主的面前，我喜乐满怀。冰冷的心被主爱来温暖，干渴的灵被主爱充满。主是我的力量，主是我的高台，死因有故，一路有耶稣陪伴，他永不离开，他永不离开，他永不离开。哈利路亚！因为我们都常常喜乐，不住祷告，凡事谢恩。这奇妙测试也是，以马内利住在我们当中。我们继续用，继续用，伫清净的暗暝，圣诗第53首来敬拜。伫清净的暗暝，主耶稣出世，伊面貌真高水，安息伫做你，无遮破幽来，进入羊调来，奉献因的羊啊，表示因的听，伫清净的暗暝，主耶稣出世，看众人的欢喜，伊也笑眯眯。当远的朴树高，看着伊面貌，就现
的宝贝，感谢白上帝。主耶稣，我听你，请点我心里，互我专心意听你真指示。我爱献我所有，报答你恩赐，正做你所欢喜，做光明行日。感谢主，请咱有缘徛咧。你用新的改变来告别咱的信仰，你着真心、真诚、真意听主你的上帝。这个届是大个，也是头一个；第二个也三亲像是讲，你着听厝边亲像家己。这两条界是专论法甲先知的总源头。我用新的改变互你，就是恁着三听，像我捌听你，恁也着安尼三听。恁若三听，众人要对安尼知，恁是我的学生，真济。这样三个来祈祷。主天上的爸，阮的上帝，阮伫大港节第三主日的时，到伫你的殿院，阮来纪念你的出世，你为着阮来牺牲，为着阮来顶十字架搁活，打坐伫爸正平，伫遐为阮来祈求。主，阮实在袂配你，但是阮知，因为通过你，阮会当成做你的囝儿，你的查某囝。主，阮伫遮献上阮的感谢，用诗来学乐你。主，祈求你的灵甲阮三甲伫地，阮若有忧伤的、艰苦的，拢会当得到透放，因为你甲阮讲，今仔就近你的，你要互阮得到安息。主，祈求你的圣神甲阮三甲伫地。通过蔡长老的喙，会当讲出你的奥妙，常常刻条伫阮的心内，互阮来想、来三思。所以，阮也伫遮算效阮的恩典，伫年尾时常常来孝念你，互阮的恩典。愿你的大，所以，阮恳求你保守阮这个会，感谢你快速基督的名，阿门。咱过来要请三马团契来献诗《爱的约定》。是你的神。
咱过来读上帝话记载伫以赛亚书43章19节到21节。以赛亚书43章19节到21节。19节，看我要做一项新的事，胆得发现，恁敢毋知嘛？我要伫旷野开道路，伫沙漠开江河。山林的走兽要尊重我，山狗甲兔鸟也要安尼。因为我互旷野有水，互沙漠有河，通互我的百姓，我所竞选的啉。这个百姓是我为着家己所做的，要保养我的名声。咱过来要请蔡长老来讲道，伊的题目是宣布甲喜乐。我们一起来祷告，先天我们感谢你。伫这个虽然舒舒服服的时阵，我们当感受到主你的听，让你的爱充满在我们中间，让你的恩典祝福在我们每一个人到你圣殿前来仰望你的人。我们用心灵和诚实敬拜你，求主你愿意让我们这样祷告，奉主耶稣的名求，阿们。今天是哪一个团体帮我们献诗？什么是沙马？你们去看很多的数据讲瑞玛，瑞玛是上帝的话，是上帝的话。瑞玛什么是沙马？在以西结书48章35节，以西结书48章是最后一章的最后一节，它里面有讲到圣殿，用10个支派，用12个支派命名。然后耶和华沙马，耶和华是我们的所在。我们希望沙马团契就是保护我们中间教会，是耶和华的上帝所在的，你们是上帝所在的团契。我们希望我们的一个团契的成立，让我们在主的面前里面，我们互相分享主的话语。我们看到今天已经点了第3根的蜡烛，就是陈国义长老跟长老梁来。本来他们2个一直考虑说怎么进来，用抱着呢，用牵的呢，还是用背着呢？最后2个都没有，2个就直接走进来。下次有机会，看一会儿抱着、背着、牵着都没关系。看你们结婚当时怎么出去的，你们说怎么进来？宣布与喜乐，第3个来讲解。我今天在路上突然想到说，我们今天要查经的是希伯来书11章到13章。那么我今天我们看一下，我们教会前面都有圣经，有没有？你们看一下都有圣经。我发觉他说台语汉字的比较多，台语汉字较多。迄个过来的现代中译本、和合本的得到足少的，唔是不是拢摕去死了？得到足少。你们把它翻开来，希伯来书第12章第2节，你们把它翻开来。这就跟我们今天所讲的今天的主题非常契合。希伯来书12章第2节，因为翻译的版本不一样了哈，有的用台语，有的用那个和合本的，有的用新译本的。但是你们注意看希伯来书第12章第2节，每次我读到这个经节的时候，我都非常的感动。汉语本按怎写讲，领着主神的耶稣，但是我们和合本讲说什么？那仰望我们信心创始成终的耶稣，我们的信心创始成终。什么叫创始成终？从开始到末了到终了，大家讲什是信心的源头，信心的家尾，从头到尾都是上帝的信心。我们的信心从上帝而来。我们经常讲说，一次得救能不能永远得救？信的人就得救，信耶稣的人得到永生。你相信吗？我相信。可是这个信不是我今天信了，明天就不信。信是一种持续性的行为，一直的信心。所以讲，这节的圣经可能讲得真清楚啊。那个什么叫做信心？信心不是讲今天我信就是信，明仔载无信不要紧。所以讲我若一摆相信上帝，我就得到救，得到救了的胡作非为都没关系，反正我已经得救。错了，因为你没有信嘛。信要从源头
到主耶稣再来都是信。那么接下去那句话又让我很感动，和合本是这样写的：我们面对将来未来再来看得到的喜乐，面对喜乐，看到那个喜乐，那么就要看到喜乐。这时候基督再来，主耶稣再来是给我们带来喜乐啊！他面对喜乐，主耶稣做什么动作？和本写的很好，我是觉得和本写的比较好，轻看。咱台语写讲不要紧啦，吼，不要紧。可是那个和本写的很好看，轻看羞辱，轻看羞辱。我们在这样节的时候，我们也要我们喜乐，因为我们以后会有喜乐。主耶稣再来带给我们喜乐，主耶稣来给我们喜乐，已经给我们喜乐，将我们的罪洗清，不要再犯罪。但是他再来的时候，会带给我们更大的喜乐，那是喜乐。那个喜乐，因为我们有这个喜乐，我们就轻看，轻看，不要紧啦，那凌辱、侮辱都不要紧，轻看喜乐。为什么？忍耐十字架的苦难，忍耐苦难，轻看喜乐。所以他可以站在上帝的台语讲大边，可以站在上帝右边。我们今天宣布以喜乐，我们要宣布上帝会带给我们新事。上帝要跟我们宣布新事，以色列人等啊等啊。希伯来书是为犹太人所写的那个的经文，但相对的，我们一直等啊等啊。犹太人现在还在等弥赛亚，弥赛亚已经来了，他们还在等。可是上帝告诉我们，我们要跟你们讲什么？我们会给你们宣布他的心事。那前提是什么？我们要告别过去。所以告别过去都不是说不要思念过去，而是说不要思念过去那些丰功伟业。想当年我年轻的时候，英俊潇洒，才华洋溢，头脑聪颖，过目不忘，一目十行。想当年上帝怎么照顾以色列人？说想当年我们没有东西吃，玛拿就给我们；我们要吃肉，鹰豚就给我们；我们没有水，磐石一打上去，水就跑出来。想当年上帝怎么恩待我们？想当年我的丰功伟，想当年我事业做得多成功，想当年我多有钱。那我常常在想当年嘛，我们不要想当年。我们要眼睛忘记背后，努力向前面直看呐！有当时咱讲吼，行无步，退无路。有当时真的不是想当年，反而感觉哦，我的日子过得好烦哦，好烦躁。哎呦，日子有够歹过哦啊！这样不好，那个也不好，这个也不对，这不对，怎么今天考试我明明会写，突然就头脑一片空白啊！呦，真的不好。我们过去的，就让它过去吧，过去的让它过去吧。最重要的是什么？耶和华这样说：你们不要纪念从前的事啊！他不说纪念从前的事，纪念什么？你只要纪念说耶和华给我奇迹，给我恩典。上帝啊，你再给我奇迹恩典，我做的都不做事，我考试我也不会念书啊！上帝啊，你是行奇迹的上帝，你是无所不能，你都知道老师要出什么题目，求你在我脑中就显现那个答案就出来了。我今天不必念书。明天一坐下去，哇，答案就浮出来了。上帝，你是大能的。我想，上帝有这么笨吗？上帝会做这种事情吗？但相对的，我们有时候想忧虑。各位都看到我们的忧虑像什么？像一把摇椅呀。你在那边很忧虑啊，在那边每天的想啊，你完全没有交托啊，你的沮丧啊，上帝你怎么对我这个样子啊？上帝不好啊！可是你不要忘记，你就在摇椅上面摇。你有没有前进？没有啊！哪一个人坐在摇椅前面可以前进？坐在轮椅还可以前进，坐在摇椅是没办法前进的。我们每天将我们的忧虑像摇椅一样在那摇摆在最后啊，还是没有前进呢。所以上帝告诉我们，不要想从前的事情。我们最起码你坐着轮椅要向前呐，要向前一步啊。我很感谢这次我们的圣诞节为我们筹备的这些兄姐们，他们真的出于爱心呢。我们有喜乐合唱团要来帮我们做诗歌的见证，我们有爱餐，那就像报佳音呐。
在至高处荣耀归真神，地上和平归他所许悦的人。你只管的为应跟归的上帝，的世上和平归的以所欢喜的人，归于他所许悦的人。你们在座每一个人都是他所许悦的人，所以我们今天不讲平安，讲什么 ？Shalom， 好不好？跟隔壁的人讲 Shalom。Shalom 知道吧 ？Shalom 就是平安。平安喜乐，你看他美女姐立刻跟我们讲平安喜乐，真的好美哦！不是看到你们就像天使一样，平安喜乐在我们的每一个人的心。上所创造的都是美的，所以如果沮丧、忧虑、生气是一种选择的话，那你为什么不选择喜乐呢？你说没有啊？可是我们看希伯来书12章第2节跟我们什么？主耶稣这摆在面前的喜乐，就什么？轻看羞辱。忍耐苦难，轻看羞辱，忍耐苦难，这是何等伟大的一个情操啊！我一直在学，我觉得我学不到，但是我们努力在学。我们每个做的事情，就是要轻看那一种羞辱，因为什么？摆在面前的喜乐。主耶稣知道说，他钉十字架为我们舍命，那是一个喜乐。然后他可以跟坐在上帝的右边，坐在上帝的大边。我们也一样啊，我们信主耶稣以后会得救而且这个信呢，不是现在今天信，明天忘记，这个信是从创始成终很美的一句话。我们都知道，第二个，上帝要宣布一件新的事情。上帝不是今天宣布上帝是每天跟我们宣布新的事情，跟我们每一个人都宣布新的事情每一个人都有宣布新的代志你说没了，我当日生活一成不变生活就烦没有。上帝每一天都给你新的代志因为给你宣布什么新的代志？以赛亚书13神你说夸，我要做想新的代志，我要做一件新事啊！如果你们要发现什么？发现上帝要差遣使者在我们面前，发现什么？发现在旷野开道路，沙漠开江河，告诉我们什么？有新的愿望啊！你若讲我行无步，我退无路，我的人生不知要安怎？你交通嘛，你交托给上帝，上帝会让你有一个新的路，上帝会赐你有水喝。所以其实沙马以后还有另外一个你们经常看到的字眼，书房最多是瑞玛，那种是上帝的话语，上帝会让他的话语保住你的心灵所以相对的，上帝会告诉你一件新的事情，告诉在座的每一位亲爱的兄弟姐妹们，你们会脱离困境，你们要相信，你们会脱离困境。你觉得现在事情很繁杂，我不知道该怎么办的时候，你相信上帝会帮你脱离困境。上帝替你脱离那个困境啊！他是在旷野开道路，在沙漠开江河啊！伊会跟你讲，在你上无的所在，在你上打扫，在你上欠缺，在你最缺乏的地方，他替你开路他给你水喝，那个水是什么？永远不渴的活水的泉源就那个撒玛利亚的妇人一样，主耶稣跟他讲说，只要你们喝那生命的水是永远不渴摆在面前的喜乐，你就轻看羞辱，忍耐苦难，多美的一件事情啊！所以主耶稣跟你们讲，我告诉你们这些事情要给你们什么？要有你shalom，要你有平安，你们有shalom，你在世上有苦难。不要紧张，我已经胜了世界，是主耶稣已经胜了世界。阿们。主耶稣已经胜了世界，你们要相信你们有时候事情说很多，有时候每次想到，今天突然想到说，我儿子，今天在法国不晓得怎么样。今天我还跟那个慧玲在讲说，那法国等1年回来以后，搞不好生一个癌脑口回来，那好嘛，对不对？也不错嘛。相对的，就是你会想到很多的事情。不晓得这个该怎么办？那个我不晓得该怎么办。那我们的苏兰姐可能讲说，那我神学毕业以后，我要到哪些教会去？我该怎么办？不要想，上帝会替你安排道路啊！因为上帝就胜了这个世界。我们很多的事情，只要我们专心倚赖耶和华，专心倚赖上帝。你有没有专心倚赖他呢？
每天我早上起来的时候，我先会灵修。我每天告诉上帝说，我今天去那边可能会面对很多问题。可能各位如果最近看今天的新闻，大概礼拜五整天都是蔡崇义的新闻，我再躲就是我的新闻。那么这怎么样，我也不想出名，记者要来专访我也不想要。可是他就是这些东西都会出来，不管劳动基的牛奶文案、太鲁阁案的事件，再来出来又停电案，现在是那个警局的问题，现在又在扫黑道，所以他们就去挖以前我的报告出来，就是还要写专访。我都觉得说不要，记者台说不要写的了，拜托好不好？我说你写就写监察院，有的比较好的记者就跟你写监察院调查表示，有的就会写蔡崇义表示。哎呦，我只是在上网而已，我连新闻稿都没有发，这是一个困境哎！我就跟上帝讲说，不要写我的名字。上帝讲说没关系的，让他们知道一下，大家不要跟黑金挂钩哎，那是一个公益的事情哎。因为行公益是我们基本的才能哎。我们在第上一届的时候，我们有好多的基督徒。有时候我们也会在一起啊，这些基督徒有很多是真理堂的，他们在一起的时候，我们就会讨论说，我们在这里怎么去行公益，让这些公益的事情能够去彰显。公益当然对世界的人来讲，有时候是很讨厌的事情。我们在谈到交通部的政务次长跟财务次长的时候，心理上也有很多的挣扎。部长下台，政务次长又被你弹劾，常务次长也被你弹劾。这个国家整个交通部上面的几乎都抓光，可是没有一个警惕不行啊，因为实在是不行啊，很多的事情实在是不行哎。但是我们相信什么？专心依赖耶和华。第二个，选民得救。你说那个指以色列人呢，不是我们呢，是以赛亚当时讲的是以色列人没有错，但现在选民我们也是选民呢。我们相信上帝的人我们就是上帝的选民呢。我们会得救一次得救永远得救。这个一次得救是什么？得救是什么？信而得救，信而称义。这个信是什么信？我再强调哈，信不是今天信而已，是创始成终，从源头对源头到落尾，从头到尾的相信，才是得救而不是说一次得救永远得救。这个得救就是你一次得救以后就可以做一些坏事吗？所以我们要悔改，让我们这些得救的信息永远在我们的心里，这是持续的一个爱。我们全民得救，所以上帝说好赐给我的百姓，我的选民喝。这代表什么？上帝给我们的恩典永远存在，上帝永远会给我们恩典，你们要相信。我活到70岁以后，我真的非常的体会上帝恩典满满。你说有没有挫折？有。我们今天那个谢长老看到我，立刻问说：“你礼拜一去健检怎么样？”真的是不怎么样。我跟医生讲说，我下次不来了。以前都还是绿色的，现在怎么红色的比绿色的还多？真的是你说你要怎么样，你要怎么样，我都知道啊。你不要压力那么大，你要睡眠要饱啊，你要多运动啊，这些我都懂啊。问题是，我说医生，下次你能不能不要把那个红色的那么多，绿色的多一点？我从以前20几年前我健检的时候都绿色，现在怎么红色比绿色还多？他说你还是要小心。我说没关系的，反正生命交托给上帝，上帝在照顾我们呢。可是上帝照顾我们就不能随便呢。比如说我们有上帝照顾了，我们生命不必看医生，我们做什么不必武装我们的精神，不必健身，不必运动。所以我太太最会催我，你赶快去走路啊，去运动。相对的，我们上帝主耶稣跟我们讲，遵守我的命令，又有了我的命令又遵守的。上帝没有废止律法，但是上帝的耶稣没有废止律法，但是上帝的律法是什么？他的精神呢？你比如说，上帝的律法叫我们不能吃血，那不能去米血糕，米血糕就不这样呢。你不吃的话，看怎么办？上帝的律法很多上帝是叫我们守安息日所以我们今天做礼拜好像又不太对。上帝的律法是要他的精神，不是他的条文如果完全照他的条文的话，摩西613条，你守得完吗？所以上帝不是说守律法能够称义，而是因信来称义的。所以我们知道我们要爱上帝，所以我们喜乐是什么？我们从信心，然后因为有上帝的爱，就有那个
永生的盼望。信望爱是信爱望。我们真的是在宣布里面这些喜乐里面要告诉我们什么？因为神差他儿子降世，不是要定世人的罪。这个境界很重要。我们经常说境界很重要，所以约翰福音第3章16节大家都会背了嘛。神来世人真将那独生子，他都会背。可在下面那一章那一节的时候，我觉得更重要哎。为什么？因为告诉我们，上帝差儿子来不是定罪，乃是得救哎。我真的有时候晚上想一想说，我不晓得我们在中心教会我能够站多久，但是我希望有一天我在天上看到是大家都在一起，每个人都得救，那是好的无比耶！每个人在上帝面前都能够得救，来诉说上帝的美德哎。我们请喜乐合唱团来做什么？是因为他们唱歌哇，歌很好听啊？不是。歌除了好听以外，更重要是什么？诉说上帝的恩典，说上帝的慈爱，上帝的爱，在他们那些人眼睛看不到的身上，他们看到的反而是上帝的爱，那种亮光在他们的身上，我们明眼人反而看不到啊。喜乐合唱团带给我们，他有诗歌的见证是告诉我们，他们心虽然看不到，用世人的眼光他看不到，可是他的心是很雪亮的。他是来帮我们做见证。24号是报佳音呢，我们今天很巧，24号是礼拜6，25号是礼拜天，也很少碰到嘛，很少碰到，所以报佳音的时间都不太一定。但当然有人讲说25号是太阳日啊，所以这个不能纪念圣诞节。我觉得说，耶稣可能真的不是4月25号出生，但是我们要纪念他，为什么？我们用借着这个活动，我们自己来反省，自己来悔改，来诉说上帝的美德。上帝告诉我们什么？这个百姓诉说他的美德，诉说美德，而且诉说上帝的救恩啊，说上帝的慈爱，上帝的美德很多啊。我们要有感恩的心，我们要敬畏，我们勤奋服从、敬虔、谦卑、服侍、诚实、公义及仁爱啊。上帝给我们这么多的美德，我们真的是要诉说他。最后一点，宣告喜乐。腓立比书就是喜乐的乐章。喜乐是我们今天之所以来敬拜上帝一个最重要的是，我们可以得到喜乐，而且这个喜乐是满足的喜乐，饱足的喜乐。这个欢喜是安怎？真正欢喜呢？这个欢喜不是讲你心内讲我就欢喜啊，其实安尼对到处是由头到面。今天我说我在问兄弟，你喜乐吗？你明天跟我讲喜乐。可是等你走出这个门口以后，就开始讲，我后生吼，伫美国敢若最近吼，迄博士论文敢若小可有问题哦。我伫瑞典听讲迄个基督老师好像佫离开啊呢，我毋知要安怎。过来我什么人？我是交男朋友、交女朋友，佫有人去美国带当倒来迄个讲吼，过来阮孙仔毋知要安怎，特别甲带来台湾啊，带来台湾毋知要安怎好照顾。阮孙仔在变天才啊，变白痴，我是觉得天才白痴都是上帝所喜欢的啦，就让他长大就好。只要他在神的面前里面，他就是上帝所重用的。所以上帝跟我们宣告什么喜乐？来，这一节我们一起来，好美的一个诗篇。来，旷野和干旱之地必然欢喜，沙漠也必快乐，人必看见耶和华的荣耀，我们上帝的华美。耶和华救赎的民必归回，歌唱来到西安，永乐必归到他们的头上，他们必得着欢喜快乐，忧愁叹息尽都逃避。各位想想看，他们必得到这么大的喜乐，是在以赛亚书第35章告诉我们的。在上帝的面前里面，我们要得到真正的喜乐。什么是喜乐的来源？喜乐的来源从上帝而来。什么是喜乐的表现？我们要表现出那个喜乐的感觉。那个喜乐不是假装从心理上看到兄弟姐妹，哎呦，每个人都笑脸，一出去的话，每天就人一个拉长。那个这个礼拜刚好有一个那个美容学会的来拜访我啊，希望说因为有一些东西他们希望能够跟我澄清。我就笑一笑，我说他们一直要跟我照相，我说不要照相，你看我这个都全部都下垂了。他说这不会，他们一拉皮哈，你看
伊拉比哦，你最喜欢年轻的10岁。我说我能不拉皮年轻10岁吗？不要一拉皮的话，那个眼睛就不太像话的感觉。但相对的，我们要喜乐其实喜乐就是会让你年轻呢。有时候每次我看我太太说越来越年轻因为她都很喜乐对不对？我太太年轻不年轻？漂亮不漂亮？你们怎么能讲话那么小声？你们这样让我很不好做人呢。你们这样好像用讲假的我太太漂不漂亮？你看，我们为什么不每天跟你的先生、你的太太讲她很漂亮呢？如果你先生太太不在的时候，你要讲都来不及耶。有时候不跟你的小孩讲，每天抱着他说：“爸爸爱你，妈妈爱你，你都很漂亮。”每个人都是上帝所创造这么的漂亮。你怎么打电话给你的国外的儿女们？打电话给国内的儿女们，每次我跟我儿子，因为他在台南讲完话以后，都说爸爸爱你，他说爸爸我爱你。他40几岁了呢，可能旁边的人听到了觉得有肉麻，怎么有好肉麻？跟自己的子女有什么好肉麻的？上帝都跟你讲神爱世人了，你还有什么好肉麻？就像那个母亲节，每次都看到演出一个话剧，就是那个国小学生打电话给他妈妈说：“妈妈我爱你。”伊老不讲阿三。你是出什么代志笑？佮欠钱笑？我们经常就是不懂得上帝的爱呀。喜乐的来源是什么？喜乐生命的来源是布真牧师跟我们讲，喜乐的生命是什么？是上帝我们从天而来的才是真正的喜乐而不是我们自己想象的喜乐。那是真正从心里涌出来的，全是喜乐的本身所以那个创始成终的信心不要忘记创始成终，从源头到最后的尾端，到最后的审判，都是信心，都是喜乐中间会摆上面前的苦难，你害怕吗？你只要摆在面前的喜乐，你就不怕摆在面前的苦难，因为那是短暂的，它会过去。所以我们别的神代替耶和华的，他是愁苦必增加。我们如果专心仰望耶和华的人，我们要什么？就会常常喜乐我们要靠主大大喜乐。所以在腓立比书那个保罗先告诉我们：你要喜乐，你要喜乐，你要常常喜乐，你要大大喜乐。所以我都懂，可是我就是不快乐。怎么欢乐？教会家己想一个根本不重要。我都常常念一句话，搁念一遍尔这最后一遍以后，我不会讲说咱讲烦恼东烦恼西烦恼天袂讲烦恼西，烦恼小可要给不种，烦恼小就要带无本生，烦恼半暝巴肚枵，搁爱去食那罗碗物件含钱汤所以我们经常烦恼东烦恼西，你为这么多烦恼干什么？可是我就是会烦恼因为说不依靠上帝呢？会烦恼正常，这就是人。没有烦恼不是人，真的我讲白的。但是什么？你们有苦难耶稣让你们有平安但你们苦难全部交托给耶稣什么是喜乐的表现？好美的一句话我将耶和华摆在我的面前，我说我的心欢喜，我的灵快乐，肉身安居心欢喜那个真正喜乐不管是笑的家里咪咪笑一你笑什么就快乐灵快乐你的心灵永远得到滋润的快乐，而且你的肉身会安然居住。所以我们的心的快乐胜过什么？这个五谷丰收你需要做多大？你赚多少钱？我袂使讲这无重要我无鼓舞大家来赚钱我嘛鼓舞大家爱伫你的职责内面尽你的心嘛。你工作都是这种事奉你赚钱我就感谢主，总是唔能袂记赚钱会记来奉献我话就谈到家刚刚奉献，我拢感觉讲赚钱你就是爱来奉献。奉献本来就应该是一种福分的。我去安乐教会跟他们牧管的时候，我们说我们是最后一间，记得吗？我就跟他们讲，我们是带福分来给各位分享各位觉得说你这个人怎么这个样子来跟我们牧管，还说我福分给你们分享上帝的福分。我说我本来不是在中间教会我也是来中间教会募款而来我也到很多教会去募款是带福分给你们我们能够为建造上帝的殿是福分大卫准备那么多材料，他还建不了殿还要到所罗门王才可以建殿，那是我们的荣耀今天我们这一辈的人都看到我们买了一间圣殿
这个福音可以你永远流传下去，跟你的子子孙孙讲。阿公哦，也盖了一间教堂，多美的一件事情哎！我们要心中喜乐，面带笑容，心里忧伤是灵被审判。我们说喜乐的心乃是良药，忧伤的灵使骨枯干。如果用正言法师，他就会跟你讲说：啊，欢喜心是好的忧啦，还忧伤的灵哦，心会孤大。那就是我们圣经的话嘛。他曾经在花莲教会聚会过，可是为什么那么多人喜欢正言法师的静思录，不喜欢我们圣经呢？奇怪。台湾人最美的话都在真言，圣经法师很多话是用真言把它演化过来的，可是人家就是喜欢读，他就是不喜欢读圣经。你只要把真言读完之后，你就会发觉到比正言法师的所有的静思录。不好意思啊，今天是直播，我发现直播很多人在看呢，很奇怪 ，YouTube 哦，很多人看。我还讲白了，圣经比所有的书都好。我就这里很泛胆的跟各位讲，得罪任何人对我来讲都不重要。亨利是个自由传道者，他是神学院毕业以后，他没去找教会当自由传道者，他就在法国一个圣经协会工作。伫这个法国去卖圣经，伊拢几方面卖圣经，几方面讲传道理。有一日，伊看到一个驻地吼，因为法国的所在遐头有一个兵爷吼，刚准备出去战争啊，伊总去找一个团长，迄个上校讲，恁得要去战争啊？讲我会使吼入去卖圣经，互每一个。兵啊，给那些每个战士，我卖圣经给他们，让看他们能够看圣经得救。那个上校说：“好啊，好啊，好啊！我很希望我的士兵们每个到战场里面都有圣经，让圣经增加他们的信心呐、啊。”哇，他觉得很高兴啊。然后说卖圣经的时候，哇，好多人有的来跟他买，他就跟他一边讲上帝的话，一边翻圣经给他们看。那圣经每一句话都好美，都好美。突然有一个年轻人，长得蛮帅的过来，你在卖圣经啊？能不能卖一本圣经给我？说那当然好啊。可是我没有钱呢，我家好穷哎，我没有钱呢。可是我好喜欢圣经呢，你能不能卖一本给我？他说没关系，只有你拿圣经，没有钱我替你垫，以后有钱你再还给我，没有还给我没关系，只要你读圣经就好。你真的圣经会给我吗？我真的会给你，我就给你一本圣经。他就拿刀在哈哈哈！你看打赌我赢了，这个白痴白白给我一本圣经。我说你拿圣经要做什么？我拿圣经哦，因为我要去战场啊。他们以说都有一些烟草，我用圣经可以一张一张纸把它撕下来，卷那个烟草吸，做香烟吸。不行啊，你不能亵渎上帝的话，这样不行啊。他说：“谁你卖给我，这是我的，那还给我，我就不还给你呢。你又怎么样？身体又非常好。”他就你看圣经，他立刻撕第一页下来，就把它卷一卷，把烟草放上去。好香，好香哦！他好难过，他就跟他讲一句话：注意，你用神的话，你会落在永生神的手里，是很可怕的。不要这样做啦，不要亵渎上帝的话。那个人又怎么样？你看我还活得好好的，你看我多棒多棒！没多久，他们就接到部队的信息，要开拔出去战争了。哇！就开始开到战场，开到战场的时候，哇！和你回家，有点难过。有人这样欺侮圣经，有人这样凌辱圣经的归下上帝呀！求你呀，求你谅解原谅他，让他真的好好珍惜上帝你的话语，让这本圣经看到这本圣经，让他得到归正，让他心灵归向你呀。这个年轻人就上战场了，开拔到战场，好激烈的战争啊！哇，打仗打得好厉害！等他打仗的时候，他心里开始害怕。敌人准备进攻，团长先生说：“攻啊！”知道以前战争时候，这边一边攻过去的人可能会什么？会死掉他开始想说：“我可能过去就死掉了嘞。”突然，他的圣经前面那几页已经被他失去剪烟剪了，后面圣经，他把那个圣经拿起来，他慢慢看，他想到那个亨利那个传教士跟他讲的一句话：“你落在永生神的手里是可怕的。”他想说：“我要上战场的。”圣经，他把圣经翻开来，
他看到第一句话，他说就是看到刚才约翰福音第3章第17节所讲的，神差儿子来啊，不是要定世人的罪，乃是要叫世人得救。哎呦，上帝是要叫我得救的。他又继续看下去，又看到马太福音第11章28节告诉我们什么？烦恼苦背重担的人来我这里，我让你们得到安息。啊，他的心说：上帝啊，救我！上帝啊，救我的灵魂！团长那时候声响了，冲啊！各位弟兄们，冲啊！他枪拿起来，一边上帝救我啊！上帝救我啊！冲过去了。冲过去以后，然后这些打动他的心的话，永远在他的心里。冲到那边，这一团的人大概2/3到3/4都在这次战争中灭亡了。他受到重伤，就把他送回他在法国他的家里，身受重伤，每天躺在船上。有一天，亨利这个传教师，他是四处传道，到一个村庄里面，他每一天那个礼拜都在一个餐厅吃饭。有一天突然发现那个餐厅的老板娘满脸愁容，好痛苦，又有一些人来安慰他。他说：老板娘到底发生什么事？他说他的儿子在战争中受到重伤，今天死亡了，早上下葬，所以老板娘心好难过。这个亨利听到，就到前面去跟他讲：我是个传道人，我那一节圣经节，这些圣经节让你听。凡劳苦背重担的到我这里来，我必让你们得到安息。你的儿子已经会得到安息，因为他会有永生的盼望。永生盼望的主会让你的儿子得到安息。他听到这些话，皮埃尔夫人就是他那个餐厅的老板娘愣住了。老板娘走到房间说：你等我一下，你等我一下。他拿了一本圣经出来，这本圣经破破烂烂的。他说：我的儿子重伤。他都说：妈妈，你们要相信上帝，你们要相信耶稣。所以我每一天我都坐在我儿子的床边，我每天放着那本很破烂的圣经，帮他读经，每天就帮他读圣经。我每次读圣经，我就看到他脸好安详，好快乐。等到他走的时候，他都说：妈妈，我很高兴，我得救了。你们要信耶稣来得救，谢谢你帮我每天念这么多神的话语，我好高兴。他的妈妈眼泪是掉。他说：突然看到他儿子脸，好漂亮的脸，好喜乐的脸。他儿子过世了，他跑进去拿这本圣经。亨利传道看到那本圣经，放开第一节有最前面有写：我要用这本圣经来卷烟卷。你的儿子是不是在法国某个营里面、某个团里面去战争的？就是啊。这本圣经是我卖给他的，不是我卖，是我送给他的。他没有给我钱，可是他说他喜欢圣经啊！感谢主，我祷告了好久，我是希望他真的是悔改。原来主听我的祷告。我们一起念这节经节，因为神差他的儿子降世，不是要定世人的罪，那是要叫世人因他得救。信他的人不被定罪，不信的人罪已经定了，因为他不信神独生子的名。我们一起来祷告。前天我们感谢你，感谢你，在这个所在组织做会，我体会到那个欢喜，那个欢喜虽然面对苦难，面对凌辱，总是我们知道神你的喜乐永远在我们的心，你是我们喜乐的来源。我们要注目看耶稣，我们注心看耶稣，
因为你是阮喜乐来源。我们宣上帝讲有一件新的事要发生，主耶稣基督要降生伫这个世间，救赎阮所有的罪，救赎我们所有的罪。我们这样祷告，奉主耶稣的名求，阿门。咱起入来念圣诗41首，圣诗41首第3节、第4节。车来背我个个子，恩恩的门为咱打开，大地都为咱开开。马。家来敬他的名，该赶快乐照我心灵。我说的看我阿母母母，一切世世关系小苦，我也把。请坐，咱闭完心来奉献。咱起立吟奉献的诗。请坐。咱过来公道几项的事项来公道吼。第一，为着身体欠安的兄弟以及照顾因的亲人来代祷，恳求上主同在扶持行过这个艰难的时刻。啊，第二，为着从因兄因的一家来祈祷吼，白秋、四善、罗娇、吴义成、吴义轩，以及世军的全家巧荣、若安、若愚。因的身心灵拢会当全然健壮来代祷。啊，咱为着咱个人，也是讲咱知影的人，为着因来代祷，咱也特别为着德恩因太太啦吼，为着伊来祈祷，啊，为着即个加上因太太吼来祈祷，咱起立来讲祷。
修书安平和。咱吟上行399首，上行399首，吟诗后，咱请林牧师来祝祷。愿上主大仁爱，仍停在你心内，主的定为世界，甲你应同在。愿主永远变就你主必款待你，主行神我修你归之心，高应世代。但愿主耶稣基督恩惠、天父上帝疼痛，以及圣神的相通，时时刻刻甲恁三甲地地，对即时起直到永世代无尽。阿门。请坐。咱的消息报告，咱下主日有请罗牧师来主持圣礼典哦，欢迎若要接受洗礼的兄弟向我来报名。咱12月24拜六的圣诞节活动的程序吼，咱会当来看吼。伫下晡4点到5点半有喜乐合唱团的分享见证，啊6点到7点半有爱餐联谊啦，咱会当请咱的朋友吼，也是讲咱的亲人，请因来参加，啊有迄个餐券吼，咱会当来领摕迄个餐券吼。啊，第4点就是即个圣诞晚会邀请卡吼，含入场跟摸彩券吼，已经印好啊。每一个兄弟会当有一张啦吼，啊若要邀请你的朋友来参加，请会当甲明理节来甲摕吼来登记。啊，过来咱伫明年度2月26要召开定期好会。为着要编印这个好的手册，请各团契伫2022年的组织会计报告活动的内容，以及2023年这个组织有定的活动内容吼，伫正月15以前mail互明理节吼。先讲的读经，咱家己来看啦吼，报告以上，咱也欢迎这个领袖啦吼，领袖有对英国转来伫咱的中间吼，咱让起来。这是李小姐的女儿啦吼，伊的女儿。咱过来，咱请迄个示范机还无唱啦吼。咱就灭倒来避讳，灭倒避讳，互相行平安礼。咱等一下吼，会如迄个准备蛋糕啦吼，明月蛋糕要互咱食啦吼。即摆咧切吼，咱等一下吼，咱即摆当互相交杯吼，互相交杯。